101学年度第二学期手机程式设计，教师王文彦。本次的教学目标在介绍如何在 Google 手机上执行 APP 程式，使用的程式语言为 Android Java 为主，另外配合目前通用之手机 Android API 的介绍，让学生设计出能够在 Android 手机上执行之行动应用程式。此课程亦搭配教授认证相关考题技巧，教授学生如何应付 Android TQC Plus 行动认证的选择与操作题。使用的教科书为 Android 4.x 应用程式开发之要。那为何需要考 TQC Plus Android 证照呢？教育部在资讯软体人才培育推广计划中明确的指出，要以 TQC Plus 行动装置应用程式设计证照作为首要推广的目标。因此本门课为推广 TQC Plus 行动应用装置程式设计证照为认证的书籍是 TQC Plus 行动装置设计认证指南。那教学的方式是以教科书的主题，加上对应的 TQC Plus Android 证照考试内容，加上 APP 的制作上架。那 TQC 的考试重点呢，是全部的选择题，约300题，加上从30题的操作题当中选出9题作为考试。那 TQC 考试重点计分方式在缺课3次以上，包含3次，学习成绩最高55分。作业与考试共缺3次以上，包含3次，学习成绩最高55分。那 APP 上传 Android Marketer 加上 TQC Plus Android 证照，计分方式是 TQC Android 证照的分数乘以 0.3 加上 APP 上传 Android Marketer 最高20分。那学习总成绩60分以上的条件需要满足是APP 上传 Android Marketer 或者是考过 TQC Plus Android 证照。那 TQC Android 考试的重点是选择题300题抽20题，那分数最高为30分。那操作题是9题，一共是70分。那 APP 上传的话会在大约第16周的时候上传Android Marketer。那最终进度追踪是用学习单追踪，那最多是两个人一组，那一个人一组的话加总平均的5分。以上是课程的介绍。